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3月15，雅各书4章8节安尼讲：亲近上帝，伊就亲近恁。恁犯罪的，就洗恁的手；两阴心的人，就清去恁的心。三甲来祈祷，爱愿着亲近你，搁着清去阮的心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创造天地万有的主宰，你是全能、全知、永恒不变的真神，你满有慈爱甲怜悯，你的公义甲信实永远伫地，主啊！你牵得一切的荣耀、尊贵甲颂赞，万有拢因为你来建立，也靠你来存在。主啊，我要用感恩的心来敬拜你的圣名。主啊，阮常常受世界吸引，心思意念偏离你的道路。主啊，求你怜悯阮，赦免阮的过犯，互阮重新回转来亲近你。主啊，求你清去阮的手，互阮的行为正直；求你清去阮的心，互阮的动机单纯；互阮远离歹，追求圣洁。活出合你旨意的生命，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